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八重神指，它原本伤害是27,776，那么万叶减抗增伤一下，变成41,490，共增加13,714了。好，我们来换西诺米哦，平 A 两下，哎，已经成功了，40,195，一共提升12,419。那我们看角色底下这个光环啊，这光环周围的敌人呢都会减这样的抗性。好，那我们也可以两个角色来一起减抗增伤，哇，伤害变成54,264哦，一共提升26,488啊，所以说这两个角色也是可以一起上的。好，那我们接着来测马拉尼的增发伤害啊。那首先一样，我们先来一个没有 buff 的，来看一下这增发反应伤害多少哦，118,135。好，接着是万叶的啊，就万叶版本的，好，来，好，伤害是哦188,523啊，一共提升了70,388。好，那接着是希诺尼版的啊，来。伤害是哦182,583啊，一共提升64,448。好，那我们接着是两个一起上的啊，来上水哦，启动，好耶，防身伤 ，OK。来，伤害是哦258,297啊，一共提升14,162哦。那这两位角色的适用场景都不同，比如说万叶的优势啊，哎，你看这四面八方都有怪物嘛，那万叶可以只要一口气给它聚在一起，然后切主机，哎，轻松的打，很舒服。但是你看这第二波怪物啊，我们必须给怪物的头上重新染色，然后再重新扩散一次，这样才可以触发减抗，而且封套的减抗只有短短的10秒钟而已。而希诺尼就简单多了，只要启动了一技能的效果，那就有长达15秒以我们自身为中心的光环减抗。有一天可以，起先只要有敌人出现在我们圆的范围内啊，就会通通减抗，不需要像万叶那样还要再切出来一次。总之，希诺尼虽然相比万叶少了染色和巨怪啊，但多了奶以及更强势的减抗方式。那总体而言呢，会视环境与配对的不同而有不同的主法。后续呢，我还会继续出更多的相关攻略啊。那感兴趣的话呢，记得帮我点个订阅关注。那我是梦幻光，我们就下部影片视频，又或是直播上再见啦！感谢各位的收看。